欢迎继续收听《城南旧事》第十四集《驴打滚儿二》。等我们从小红家回来，天都快黑了，挂落枣没吃几个，小红用细绳穿好，全给我挂在脖子上了。进门看见宋妈和她丈夫正在门道里，黄板牙坐在我们的新板凳上发呆，宋妈蒙着脸哭，不敢出声。屋里已经摆上饭菜了，妈妈在喂燕燕吃饭，皱着眉，抿着嘴，又摇头又叹气，神气挺不对。妈，我小声地叫，宋妈哭呢。妈妈向我轻轻地摆手，禁止我说话。什么事情这样的重要？宋妈的小栓子已经死了。妈妈沙着嗓子对我说，她又转向爸爸，哎，已经死了一两年，到现在才说出来，怪不得宋妈这一阵子总是心不安，一定要叫她丈夫来问问。她侄子那次来是话里有意思的，两件事一起发作，叫人怎么受？爸爸也摇头叹息着，没有话可说。我听了也很难过，不知道另外还有一件事是什么，又不敢问。妈妈叫我去喊宋妈来，我也感觉是件严重的事，到门道里不敢像每次那样大声呵斥她，我轻轻地喊，宋妈，妈叫你呢。宋妈很不容易地止住抽噎的哭声，到屋里来，妈对她说，你明天跟她回家去看看吧，你也好几年没回家了。孩子都没了，我还回去干什么？不回去了，死也不回去了。宋妈红着眼狠狠地说，并且接过妈妈手中的汤匙喂燕燕，好像这样就表示她呆定在我们家不走了。你家丫头子到底给了谁呢？能找回来吗？好狠心呀，宋妈恨得咬着牙，那年抱回去感情还没出哈的门，他就把孩子给了人，他说没要人家钱，我就不信。给了谁，有名有姓，就有地方找去。说是给了一个赶马车的，公母俩四十岁了，没儿没女，谁知道他说的是真话假话。问清楚了，找找也好。原来是这么一回事儿。宋妈成年跟我们念叨的小栓子和丫头子这一下都没有了，年年宋妈都给他们两个做那么多衣服和鞋子，她的丈夫都送给了谁？旧花棉被里裹着的那个小婴孩到了谁家了？我想问小栓子是怎么死的，可是看着宋妈的红肿的眼睛就不敢问了。我看你还是回去，妈妈又劝她，但是宋妈摇摇头不说什么，尽管流泪。她一池一池地喂燕燕，燕燕也一口一口地吃，但两眼却盯着宋妈看，因为宋妈从来没有这个样子过。宋妈照样地替我们四个人打水洗澡，每个人的脸上脖子上铺上厚厚的痱子粉，照样把弟弟和燕燕送上了床。只是他今天没有心思再唱他的打火帘的歌了，光用扇子扑呀扑呀扇着他们睡了觉，一切都照常。不过他今天没有吃晚饭，把他的丈夫扔在门道里不理他，他呢正用打火石打亮了火，吧嗒吧嗒地抽着旱烟袋。小驴大概饿了，他在地上卧着，忽然扬起脖子一声高叫，多么难听。黄板牙过去打开了一袋子干草，他看见吃的一翻滚站起来，小蹄子把爸爸种在花池子里边的玉簪花又给踩倒了两三颗。驴子吃上干草了，鼻子一抽一抽的，大黄牙齿露着，怪不得奶妈的丈夫像谁来着，原来是他。宋妈为什么嫁给黄板牙？这蠢驴。第二天早上我起来，朝窗外看去，
驴没了，地上留了一堆粪球，宋妈在打扫。她一抬头看见了我，招手叫我出去。我跑出去，宋妈跟我说：英子，别乱跑，等会儿跟我出趟门，你识字帮我找地方。到哪儿去？我很奇怪。到哈德门那一带去找找。说着她又哭了，低下头去，把驴粪搓进簸箕里，眼泪掉在那上面。找丫头子。好，我答应着。宋妈和我偷偷出去的，妈妈哄着弟弟他们在房里玩，出了门走不久，宋妈就后悔了，应当把弟弟带着，她回头看不见我准得哭，她一时一刻也没离开过我呀。就是为了这个，宋妈才一年年留在我家的。我这时仗着胆子问：小栓子怎么死的？宋妈，我不是跟你说过，冯村的后坡下有条河吗？是呀，你说叫小栓子放牛的时候要小心，不要禁锢地玩水。他掉在水里死的时候还不会放牛呢，原来正是你妈妈生燕燕那一年。那时候黄板，你的丈夫做什么去了？他说他是上地里去了，他要不是上后坡草棚里耍钱去才怪呢。准是小栓子饿了一天，找他要吃的去，给他轰出来了，不是上草棚，走不到后坡的河里去。还有，你的丈夫为什么要把小丫头子送给人？送了人不是更松心吗？反正是个姑娘不值钱，要不是小栓子死了，丫头子我不要也罢，现在我就不能不找回他来，要花钱就花吧。宋妈说。我们从荣县胡同走，穿过兵部洼、中街、西郊名巷，出东郊名巷就是哈德门大街。我在路上忽然又想起一句话：宋妈，你到我们家来丢了两个孩子，不后悔吗？我是后悔，后悔早该把俺们小栓子接进城来，跟你一块儿念书认字。你要找的丫头子呢？回家吗？嗯。宋妈瞎答应着，她并没有听清我的话。我们走到西郊名巷的中国银行门口，宋妈在石阶上歇下来，过路来了一个卖吃的，也停在这儿。她支起木架子，把一个方木盘子摆上去，然后掀开那块盖布，再用黄色的面粉做一种吃的。宋妈，她在做什么？啊？宋妈正看着砖地在发愣，她抬起头来看看说：那叫驴打滚，把黄米面蒸熟了，包黑糖，再在绿豆粉里滚一滚，挺香，你吃不吃？吃的东西起名叫驴打滚，很有意思，我哪有不吃的道理？我咽咽唾沫，点点头。宋妈掏出钱来给我买了两个，她又多买了几个，小心地包在手绢里。我说：是买给丫头子的吗？出了东郊名巷，看见了热闹的哈德门大街了，但是往哪边走？我们站在美国同仁医院的门口。宋妈的背汗湿透了，他提起竹布褂的两肩头，鞋抖落着，一边东看看西看看。走那边吧，他指指斜对面，那里有一排不是楼房的店铺。走过了几家，果然看见一家马车行，里面很黑暗，门口有人闲坐着。宋妈问那人说：跟您打听打听，有个赶马车的老大哥，跟前儿有一个姑娘的，在您这儿吧。那人很奇怪地把宋妈和我上下看了看。你们是哪儿的？有个老乡亲托我给他带个信儿。那人指着旁边的小胡同说：在家呢，胡同底那家就是。宋妈很兴奋，直向那人道谢，然后她拉着我的手向胡同里走去。这是一条死胡同，走到底是个小黑门。
门虽关着，一推就开了，院子里有两三个孩子在玩土。劳驾，找人呢，宋妈大声喊。其中一个小孩子就向着屋里高声喊了好几声，姥姥，有人找。屋里出来一位老太太，她耳朵聋，大概眼睛也快瞎了，竟没看见我们站在门口，孩子们说话她也听不见，直到他们用手指着我们，她才向门口走来。宋妈大声地喊，您这院里住几家子呀？啊啊，就一家。老太太用手照着耳朵才听见，您可有个姑娘呀？有呀，你要找孩子他妈呀。她指着三个男孩子。宋妈摇摇头，知道完全不对头了，没等老太太说完就说，找错人了。我们从哈德门里走到哈德门外，一共看见了三家马车行，都问的人家直摇头，我们就只好照着原路又走回来。宋妈在路上一句话也不说，半天才想起什么来，对我说，英子，你走累了吧，咱们坐车好不？我摇摇头，仰头看宋妈，她用手使劲捏着两眉间的肉，闭上眼，有点站不稳，好像要昏倒的样子。她又问我，饿了吧？说着就把手巾包打开，拿出一个刚才买的驴打滚来，上面的绿豆粉已经被黄米面溶湿了。我嘴里念了一声驴打滚，接过来放在嘴里。我对宋妈说，我知道为什么叫驴打滚了，你家的驴在地上打个滚起来，屁股底下总有这么一堆。我提起一个给她看，像驴粪球不？我是想逗宋妈笑的，但是她不笑，只说，吃吧。半个月过去，宋妈说，她跑遍了北京城的马车行，也没有一点点丫头的影子。树荫底下听不见冯村后坡上小栓子放牛的故事了，看不见宋妈手里那一双双厚鞋底了，也不请爸爸给写平安家信了。他总是把手上的银镯子转来转去的呆看着，没有一句话。冬天又来了，黄板牙又来了，宋妈把他撂在下房里一整天，也不跟他说话。这是下雪的晚上，我们吃过晚饭，挤在窗前看院子。宋妈把院子的电灯捻开，灯光照在白雪上，又平又亮，天空还在不断地落着雪，一层层铺上去。宋妈为燕燕吃冻柿子，我念着国文上的那课叫做下雪的。一片一片又一片，两片三片四五片，六片七片八九片，飞入芦花都不见。老师说，这是一个不会作诗的皇帝做的诗，最后一句还是他的臣子给接上去的，但是念起来很顺嘴，很好听。妈妈在灯下做燕燕的红缎子棉袄，棉花撕得小小的，薄薄的，一层层地铺上去。妈妈说，把你当家的叫来，信是我请老爷偷着写的，你跟他回去吧，明年生了儿子再回这儿来，是儿不死，是财不散，小栓子和丫头子活该命里都不归你，有什么办法？你不能打这儿起就不生养了。宋妈一声不言语，妈妈又问，你瞧怎么样？宋妈这才说，也好，我回家跟他算账去。爸爸和妈妈都笑了。这几个孩子呢？宋妈说，你还怕我亏待了他们吗？妈妈笑着说。宋妈看着我说，你念书大了，可别欺负弟弟呀，别净给他跟你爸爸告状，他小，
弟弟已经倒在椅子上睡着了，他现在很淘气，常常爬到桌子上翻我的书包。宋妈把弟弟抱到床上去，她轻轻给弟弟脱鞋，怕惊醒了他。她叹口气说，明天早上看不见我，不定怎么闹。她又对妈妈说，这孩子脾气犟，叫老爷别动不动就打他。燕燕这两天有点咳嗽，您还是拿烟梨炖冰糖给他吃。英子的毛窝我带回去做，有人上京就给烧了来。猪猪的袜子都该补了，还有，我看我还是……哎。宋妈的话没有说完就不说了。妈妈把折子拿出来，叫爸爸念着，算了许多这钱那钱给他。他毫不在乎地接过钱，数也不数，笑得很惨。说走就走了。早点睡觉吧，明天你还得起早。妈妈说。宋妈打开门看看天说，那你儿个上京来的那天也是下着鹅毛大雪，一晃四年了。他的那件红棉袄也早就拆了。旧棉花换了匪子，泡了梳头用，面子和里子给小栓子纳鞋底用了。妈，宋妈回去还来不来了？我躺在床上问妈妈，妈妈摆手叫我小声点，她怕我吵醒了弟弟。她轻轻地对我说，英子，她现在回去也许到明年的下雪天又来了，抱着一个新的娃娃。那时候他还要给我们家当奶妈吗？那您也再生一个小妹妹。小孩子胡说。妈妈摆着正经脸骂我。明天早上谁给我梳辫子？我的头发又黄又短，很难梳。每天早上总是跳脚催着宋妈，她就要骂我。催惯了，赶明儿上花轿了也这么催，多寒碜。明天早点起来。还可以赶着让宋妈给你梳了辫子再走。妈妈说，天刚蒙蒙亮我就醒了，听见窗外沙沙的声音，我忽然想起一件事，赶快起床下地跑到窗边向外看，雪停了，干树枝上挂着雪，小驴拴在树干上，它一动弹，树枝上的雪就抖落下来，掉在驴背上。我轻轻地穿上衣服出去，到下房找宋妈，她看我这样早起来吓一跳。我说，宋妈给我梳辫子。她今天特别的和气，不唠叨我了。小驴儿吃好了早点，黄板牙把她牵到大门口，被褥一条条的搭在驴背上，好像一张沙发椅那么厚，骑上去一定很舒服。宋妈打点好了，他把一条毛线大围巾包住头，再在脖子上绕两绕。他跟我说，我不叫醒你妈了，稀饭在火上炖着呢。英子，好好念书，你是大姐，要有个大姐样。说完他就盘腿坐在驴背上，那姿势真叫绝。黄板牙拍了一下驴屁股，小驴儿朝前走，在厚厚雪地上印下一个个清楚的蹄印。黄板牙在后面跟着驴跑，嘴里喊着嘚儿嘚儿嘚儿。驴脖子上套了一串小铃铛，在雪后清新的空气里响得真好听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，感谢大家收听，欢迎大家订阅、点赞、转发，我们下期再见。